我们按照兽皮上的阵图行进，只要不走错路线，应该就能安然穿行。 前方左转，可不能不能走错了。不用掩饰了呀，我已经快吓尿了。大哥，快要撞墙了！没路了。是按阵图走的，一路行到此处，这阵图应可确认是真的。 这就是神兵冠，哎，皇帝是我的，就知道你没那么老实。回去，放！不是保佑，让我得其造化。 这乃天助我也！不能让他得到皇帝，快阻止他！神兵冠尚未开启，威力便如此慑人。 皇帝现世，那威力可想而知啊！给我开！大家快阻止他，不能让皇帝任他为主！敢来了，受死吧！ 大哥，大把手呗！好，攻击！大哥，你是周满呀？休想得逞！ 黄口小儿，我可以一击！大哥，俺爹你放手！奔跑宝珠！哼！啊！什么情况？俺的翅膀不听使唤了呀！ 我也是，我的也是。是神兵冠，他在吸收大家的能量。哈哈哈哈哈！古老相传，黄蝶若感知到巨大威胁，会提前借力复苏。贡献能量助我掌控黄蝶，你等化作干尸也可瞑目了。哈哈哈哈哈！ 怎么敌我不分？这神兵冠竟然这么难以驾驭！我的法力，快给我停下！活该，自作孽不可活！
什么情况？光凭我一个人，是我长得帅吗？啊，没道理啊，那应该追我才对啊。不行，柳神给我的可不能吃。真是个白瞎玩意儿，看我不。阿佩，他好像很喜欢你啊，看样子是选定你了呢。传说至神至圣的生灵刚出生时，需要进食稳固先天之精。那也不能吃柳条啊，柳神也才长了81根。其实昆木一类的天才地宝皆可，只是他最喜欢柳枝。照你这么说，吃昆木还委屈他了呗？的确养不起，扔了吧。这可是上古黄蝶，识货吗你？这还没出神药门多久，你就把我乾坤袋里的灵药吃掉一大半。真是小小的个头，大大的胃口。大哥，这叫不是一家人，不进一家门，他随你呗。这回哥可不能再把你放进乾坤袋了，不然我的天才地宝都被你吃得渣都不剩了。哎，看不出是神虫了，感觉不到它的气息了。这家伙的蛰伏之法很厉害呀。我决定了，去扫荡一座太古神山，到了山脚下直接把它放到山上去，让它偷偷的去啃灵药田中的植株。你家乡灵药多吗？有很多。此行的目的便是讨要护臂，他若自愿跟我回太古神山的话，那再好不过。光天侯石号速速前来不老山。不老山，大哥，不会是要对付你吧？肯定是上回在火国那老不休，那么大岁数连你都打不过，还跑回山告状，真不要脸。不老山又如何？还真将自己当成是八月的主宰了不成？想召见谁就召见谁。上古大教若要寻仇，自会有人前来追捕于你，所以我怀疑不老山的所谓召见并非是为了火国结仇之事，而是因为荒域大劫已迫在眉睫了。荒域大劫，他们不老山若都无法对付，找我又有何用？还不是因为你拿着那只护臂。所谓荒域大劫，90%以上的尊者都将彻底消失，而尊者以下虽不会直接受害，但整个大势一乱也很容易遭遇不测。而这天神护臂，其实是开启一座太古阵法，让我神山一脉能够离开大狱牢笼，去往上界的钥匙。上界？我也不知究竟，只知是一处安全之地。还是没明白，你的意思是不老山害怕大劫，所以想要护臂逃到上界？不老山并非人间教派，很可能无惧大劫，可若能得到这护臂，却可要挟我天神山，甚至是整个太古神山一脉。毕竟太古神山尊者众多，而大劫一至，越是强者反倒越是危险。越强越危险？那柳神，原来你孜孜不倦地黏着大哥就是为了护臂。听说这样的事不止一次发生了，太古上古皆有大劫，最终都是神圣如草芥，死的死，消失的消失，宛如人间蒸发。所以求你一定把护臂还我，
到时候你的族人可以跟我们一起逃离。你要说的是真的，我当然不会见死不救，不过我要先回村一趟。回村？那当然，谁还没亲戚朋友啊，肯定要回去交代一声。那我在药都等你。太麻烦了，你同我一起回村，然后直接出发去太古神山。和你回村？本公主决定了，勉为其难地护送你们回村吧。女胖子，你不回去通知你父皇他老人家这事儿？哎，大侯啊，你还想不想拜我师尊为师？想。你去火国将此消息告知我父皇，然后让他送你去拜师。有火皇引荐，我师尊也不好拒绝。成交。我们石村的风俗，带胖子回石村可是要扛回去的。扛回去，扛回去，扛回去，扛回去。我要回来了。小不点叔叔回来了，还扛回来两个女胖子婶婶回来了。哎呀，十号你可以呀。诗诗，真好看。今日就在村子里给你们操办婚事，找石头娶媳妇儿后，咱们也要生下几个娃之后再离开村子。石浩，石浩，你看看，两个姑娘遇事都知道找你，以后可要好好疼他们。可惜有点胖，估计干不了农活。村长爷爷，这位大娘，你们误会了。对对，真的不是你们想的那样的。小表，真有你的，两个都这么漂亮。嗨，我家孩子都会满地跑了，你可是落后了啊！赶紧奋起直追吧。啊，天人族，他们的人怎么来了？哎呀，不早了，不早了，快回屋睡觉去。怎么俩女胖子在我床上？你家有事儿？不错，哎，走走走。唉，不是有家不能回啊。我看你在晚宴上就已忧心忡忡。刘神，你说大劫一事，我该不该告诉大家？有些事不知道比知道更好。那刘神，你会离开吗？我不走，我本就是为了降临这一域而来，只是我现在还在恢复中，并不想卷入这一劫的对抗之中。